自从我发了这个1分钟可以加工50-60个螺母的多工位机床后，很多老板在问能不能加工不锈钢的。那肯定可以啊，车间里刚好有一台在调机的，只是做不锈钢的就不能像黄铜一样干车了，采用的是2进2出，效率也是50-60个1分钟。那一组已经调试好了，这一组还正在调，大概下午就能好。整体开起来，我出视频给你们看。我们做了几10年的自动化设备，好多行业在用的设备都是我们生产的，只要是大批量的零件，都可以拿来让我们给评估一下。这种是水车式的多工位，我们做机加工的选对机床很重要。你用1车间的设备，人家1台就够了，场地、人工都比你省，加工出来的零件一致性还好。像这台机床给它调试的是空调上都要用到的幻象阀底座，原来它用好几10万1台的加工中心在生产，这样如果都能干出利润来的话，那用这个机床能把它干成暴发户，你信吗？